来给你们开一个公的，你们看看啊，现在的公的，你们开一下，看看它质量怎么样啊？咱现在的这个是6月黄啊，6月黄的话主要是吃公的，看一下这个黄超多，看一下，这里面都是黄啊，给你们打开看看。 看这个里面黄多不多？传帖子们看看，看这个黄好不好？这里面都是黄啊，这里面都是黄。这是248一箱的啊，这是壳里面，我们看一下壳里面有没有黄啊？248一箱，包邮包肥到家，看壳里面这个黄。秘制烤鸭鸡腿专业提供。